一组清朝老照片，展示了中国历史上最后一个封建朝代的社会人文风貌，也是它灭亡之前半个世纪的时代写真。早期的摆拍很简陋，在室外设置一个简单的背景板就是拍摄场地，有些连背景板也没有，在生活环境里就拍摄了。这些演员的京剧装扮十分精致精美，很可能是为了拍照专门花心思扮上的。这张照片模拟了艺人的工作场景，有人吹笛子，有人吹唢呐，有人拉二胡，有人弹琵琶，个个都很投入。那个年代专业艺人社会地位低下，传统上属于贱籍，雍正帝即位后允许他们脱籍，但实际上并没有改善他们的社会地位。两个人正在玩某种赌输赢搅胜负的游戏，桌子边围了一群人看热闹，墙面上贴着大杀三方，轻浮飞入，白璧进来等吉祥话，鼓励赌徒多下注。后面那个对赌局视而不见的人，是兑换钱币银两的，为赌徒下注提供方便。两个少年因为某事发生争吵，打了起来，互相扯着对方的辫子，握紧拳头，随时准备暴击对方，一个怒目而视，一个眼神躲避。不得不说，他俩表演非常投入，整个摊子摊主一个人用肩膀就扛起来了，四处走动吆喝着招揽食客。这个架子全部用竹子打制而成，前面放着小锅炉，后面的抽屉里放着食材，上面放着各类调料和碗筷。三位鞋匠聚在一起练摊，肯定不是出于自发，而是摄影师特意安排过来的。平时他们各自挑着扁担走街串巷，摇着拨浪鼓招揽生意，聚在一起的话可能要抢生意闹矛盾了。穿草鞋的人力车夫拉着一位尊贵的妇女，两人可能都是摄影师特意找来的。拍照时墙外面很多人看热闹，这一家人遭遇灾殃，失去家园，老老小小流落街头，做起了乞丐流民。他们所有的家当不过是水桶、碗筷、草席之类的，手里的饭也是刚刚乞讨来的，境况凄惨至极。这个场面看上去很混乱，可能是起了纷争，有人受伤被抬走找医生急救。南方某地农村一所女子学校的学生拿着书本正在排队进入校门，这些学生的年龄跨度非常大，站在前几排的还是儿童，越往后年龄越大，到最后几排就已经是中年妇女了。地摊上摆着茶碗、茶壶、钟表、鼻烟壶、玻璃果盘等物件，这名男子可能是在卖二手用品或者古董赝品，号脉就是中医四诊中的亲，即指摸脉象，不同脉象的形成与心脏、脉络、气血、津液有密切关系，医生通过脉搏可以体察脉象变化，找到病症所在，从而对症下药。摊位老板支开独轮车卖小吃，他笑得很开心，可能生意不错。你能看出来他卖的是什么吗？这套刑具实际上就是断头台，在大清律例的刑法当中并不包括这种处决囚徒的方式，他可能是地方官设计并派人制造出来的。三位旗人贵妇合影，左一是满族旗人，左二、左三是蒙古旗人。通常我们认为旗人贵妇应该千娇百媚，实际上他们霸气外露，清朝满蒙之间过从甚密，很多皇室格格就嫁给了蒙古王公。清朝的传统教育模式中，不论是私塾还是官学都不曾招收女生，这所小小的女子学堂之所以出现，就是因为它非传统。墙上对联中有一句耶稣临世以救罪人，为我们揭示这是传教士创办的学堂，带有传教的目的。照片记录了老中青三代旗人男女的发饰和服饰，五人手中分别拿着不同造型的扇子，为研究晚清旗人生活提供了珍贵的第一手资料。1900年庚子国变之后，慈禧太后痛定思痛，决定改变外交手段，以改善私人关系入手，加强与外国人的交流。在她的带动下，皇室女眷纷纷与各国使节夫人做朋友，频频互相宴请，互赠礼品。静容是慈禧太后的娘家侄女，由太后做媒嫁给了郑国公载泽。她天生丽质，端庄大方，比做皇后的姐妹静芬漂亮多了。由于泽公府里气氛比较开明，
他与外国人有较多的联系。在封掌握着宣统年间的朝廷大权，地位显赫，但他性格懦弱，处理政事的能力也欠缺，与王公大臣常相对无言，即请机一意念如不能力短。随着西医的传入，先进医疗仪器也陆续引进，为治疗疾病提供了新的可能。照片中现代化的医疗仪器与留大辫子的病人，二者形成一种视觉冲突，搭配在一起有违和感。这是一张照相馆里的摆拍照片，人物的神态动作比较自然，整个场景如同生活中真实发生的一样。这位少女翘着二郎腿坐在太师椅上，有一种大家闺秀的气度。其人女子不讲究三从四德，不缠足，所以看上去更加泼辣奔放，健康强壮。老父亲与小家庭之间用篱笆隔开，似乎象征着代际之间保持着界限感。虽然共同居住在一个院子里，但老一辈不会过分干涉一家三口的生活。一位刚刚缠足的小女孩坐在一床棉被上，看着裹脚布下的小脚是欲哭无泪，这彻骨的痛想必她一生也不会忘掉。可见当时的缠足之风是非常兴盛的。采耳师正在聚精会神地给公子哥掏耳屎，这可是一门手艺绝活，要拿捏到位才舒服。可以看到这是一位职业采耳师，桌子上摆着全套工具，上门服务亦是超前。父子俩的衣服纹样繁复，比较花哨，属于不走寻常路的风格，也从侧面反映这个家庭经济条件较为优越。这名八旗女子所穿的鞋子是花盆底鞋，中青年女性普遍穿它，其鞋底一般高5至15厘米，最高的可达25厘米左右，类似现今的恨天高。看他们的装束，并非大富大贵之家，甚至几个孩子的衣服又脏又破，他们能拍摄一张全家福并流传下来，实属不易。这张照片拍摄于1909年，正是大清王朝风雨飘摇之际，清廷倒台在即，底层百姓的生活也穷困到了极点，很多农民因社会凋敝失去土地，不得不走上乞讨之路。我分辨不出照片中小商贩的性别，此人随身携带了十几把笤帚，沿街叫卖，无疑属于小本生意。这位女子的发型是广东福建沿海一带独具特色的帆船髻，额前梳成蓬头，脑后挽成船帆形状的发髻，整体看起来非常精致，梳发过程略显复杂，费时较多，所以她并不是每天晚上都拆开，而是侧躺在枕头上睡觉，以保持发型不乱。茶商带到世博会上的茶女，并非采茶女子或种茶女子，只是茶文化的人格化，相当于现在的形象代言人，以引起参观人员的注意，记录了一位地方官僚经过街道的场景。他坐在马车里，马车上有马夫和随侍，前有银马，后有跟马，派头十足。这三位女子身上融合了传统与时尚的元素，刘海的发型，收身的袄裤，让他们站在了时尚的前沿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接着讲。感谢您的收看。